那你觉得在这个中国生活会不会相对于来好一些？啊，我觉得中国生活挺不错的，我就觉得我在这边我特别舒服，这边安全，安全，对，上面要挂一下，可以溜着吧，对，上面可以留着，可以溜一个步子，溜点点。我回去，我妈妈会，她特别讨厌我有胡子。然后如果我有这个，她每次她就说，你看起来就是跟那个70年代拍。一个老四郎，你这话还照着相啊？对，还喝着小酒。对，生活是不是挺舒服的？你哪国人呢？我英国人。那你中国话说的真好。说的还行吧，谢谢。哎呦，不错，地道。笑。北京干什么的？我做酒，我是做酒啊。对，做 whisky。这酒还是咱北京的好喝。燕京啤酒挺可以的，燕京的好是吧？我觉得这个比传统剪头发好玩很多。嗯，因为一般有意思。OK。哦，谢谢哥们儿啊，挺不错。